海当中，音乐就是随时随刻都跟你在一起，我们好羡慕这样的一个状态。但是要整理过才写下来了，然后经常就会突然之间脑海当中会飘起一段旋律，那飘起来了以后你会自己把它记忆下来，如果记录下来那段旋律让我感动，能够碰到我的内心，那我就觉得，哎，这个就是一个想要跟大家分享的一种情感吧。毕竟音乐都是我们人的心理的一种抽象的感受吧。对，但是很奇特。我认为就是一种魔法。